这个他能打电话吗？这是个啥？小灵通还是大哥大哥？小灵通，十根金条二十块。你要换吗？金条来换，我瞬间又不饿了。要不还等等警局来吧，等他来了，我想办法炸着他，让他请我吃饭。十分钟，行行，那我在这儿先点上啊，点上等你啊，行，走。这个小菜是用的，是吗？我可以只吃小菜吗？有点冒昧，是吧？等他过来再点，用他的钱来点。那我可以先点，是吧？然后再让他给钱。可以，好主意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菜单改一下。